你还挑不挑啊？快快快，再给我一颗！哪还有货呀？你还欠老大3000元钱呢，别的是要货了，再不给钱就得要命了。哎呀，我明天肯定就给你，快快再给我一颗！又是明天，到了明天你还说是明天？哎，我问你啊，你有几个明天啊？这次真的就是明天了。你要不信，这次我骗你，你找老大把我胳膊剁了。行啊，我再信你一回啊！你再不给钱。 别给我翻脸不认人！行行，快快快，再给我一颗！啊！来，再封一下去。乔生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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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是妈妈，乔生，我是妈妈，我是妈妈呀！啊！